人才画像用专业的术语来讲叫胜任力模型，就是你这个岗位要什么样的人才能胜任，你要写清楚。如果你人才画像不清楚，胜任力模型没写清楚，你去招人都是凭感觉的。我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你作为一个产品经理，我要产品经理要什么样的能力，我要求他有商业思维，我要求他有项目管理的能力，我要求他会写什么项目的 demo 这方面的一个逻辑思维能力，这个就叫能力。然后这个能力你要把它描述出来，达到哪几点才能属于达到这个要求。我面试我是通过我的问题是怎么设计的，是根据我的胜任力来设计问题的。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我今天销售员我们要的这个人是勤奋的，有这个一个特质要求，那我怎么样设计一个问题是来面试出这个人是勤奋的。我能问他，你觉得你自己勤奋吗？他能说我不勤奋吗？他今天过来干嘛的呀？所以你不能问这样的问题，你这样的问题都是鼓励人家造假，引导性太强。但是你们会问什么问题呢？你一天打多少个电话，他也会知道你可能想要什么。我一天打100个电话，你觉得挺勤奋的，一直这么坚持面试的这个方法啊。其实我跟大家讲一个数据，关于这个吸引人才，我们其实你知道面试的平均的准确率是多少吗？平均就是30%。面试准确率，什么叫准确率？就是3个月之内没离职的，算你人找的是 OK 的，就是只以这个标准，但实际上还是有的错的，是吧？30%。现在相对行业比较高一点的，华为已经快接近70%，阿里也差不多接近70%。通用公司杰克韦尔奇用了20年的时间，将公司的面试准确率从50%提到70%，非常高了。那么这就意味着我们很多时候面试其实是花了1个多小时时间，其实是不能够识别真正的人才的。为什么？把问题前置的话，就是第一，你对这个人，你到底要招什么样的人，你那个人才画像你没有把它写出来，也可能在你脑子里，然后你传递给招聘人员，你传递给下面的经理，但是你没有把它写出来，信息就会衰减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，面试问题从来不设计，拿到个简历就开始就问了，根本就没有设计过问题的。所以我在我的训练营当中，我的面试问题我告诉你是怎么设计的，怎么样剥洋葱去问出一个问题，你问几个问题基本上心里就很有数了。怎么样判断你面试的水平？一个是通过你的3个月以内的这个流失率，这个是结果反推，还有一个你当时就可以判断你这个面试是成功的还是失败的，那就是你面试完以后你对于这个人要不要用有没有很确定的答案。有的时候是没有确定的答案，对不对？还在那思考，还在那犹豫，那就说明你花了1个多小时的这个面试啊，你其实根本就没有问对问题，所以导致你还在那里纠结。真正的问题就是我问完以后，勤奋度，我这几个问题问下去以后，我就知道了这个人是勤奋还是不勤奋，这个人的几个问题问我就知道抗压力怎么样，所以他走的时候我说3天通知他，其实我当时就已经有答案了，这个人要用还是不要用。以前我们在做面试的时候，这个能力都是要考试的，培训完以后考试绝对不出书面的，说书面的谁不会啊，我们中国人最会考试了，那都是现场演练的，现场练习。我做应聘者，你做面试官，来，你要招的是这个岗位，这个岗位的胜任力模型你写下来问吧，不通过就